家好，欢迎来到健来康的频道。您本身在晚上睡觉时会打鼾吗？或者是您有被枕边人的打鼾声吵醒过吗？打鼾看似很正常，但其实它一点也不正常。打鼾不仅会打扰枕边人的睡眠质量，它还可能反映了您身体的健康问题。所以今天这部影片，我们要来和大家聊聊打鼾。为什么人会打鼾？在正常的情况，或者是我们醒着的时候，我们的呼吸道是宽阔的。但是当我们睡觉时，我们的软腭、舌头和喉咙里的组织会因放松下来了而变得松弛，这便导致我们部分的气道被阻塞。当空气通过气道时，它们会相互碰撞并产生震动，震动产生的声音便是打鼾的声音。有什么其他的因素影响了我们的气管，导致打鼾？一、肥胖。肥胖会导致我们的颈部有脂肪，这些脂肪会填充和阻塞我们的气道，使我们的气道变窄。当空气通过气道时，便会发生打鼾的情况。肥胖只是其中一个导致我们在夜晚睡觉时打鼾的因素，所以这并不代表长得瘦的人就不会有打鼾的问题。二、睡姿。如果我们习惯以仰卧的姿势来睡觉，那么这会大大增加我们在夜晚睡觉时打鼾的可能性，因为仰卧这样的睡姿会使我们软腭和舌头等的组织受到重力的影响而向后下垂，这便会导致我们的气道被阻塞和变窄，造成打鼾。三、饮酒。饮酒一样是可以使我们的气道被阻塞，然后出现打鼾的情况的。因为饮酒可以放松全身的肌肉，包括气道周围的肌肉，使得这些肌肉失去张力而变得松软，随后阻塞气道，造成打鼾。怎样靠改变生活习惯来治疗打鼾？一、减肥。肥胖是其中一个导致打鼾的因素，因此减肥可以治疗或者预防打鼾。减肥可以减少我们颈部的脂肪，使我们的气管不被阻塞，这样就可以大大减少睡眠期间有打鼾的情况出现了。切记，我们一定要透过正确的方式来减肥，比如控制一天卡路里的摄取量，多吃健康有营养的食物和多锻炼，而不是透过一天只吃一点点食物这样极端的方式来减肥，否则很可能会造成反效果。二、改变睡姿。若是因常常以仰卧的姿势睡觉而导致打鼾，建议您可以改变睡姿，您可以试试看侧睡，因为这样就可以避免我们的软腭和舌头等组织受到重力的影响而向后下垂，阻塞气道，引起打鼾。三、睡前避免喝酒。睡前饮酒不仅会导致打鼾，还会导致我们的睡眠受到影响。所以，为了您自己的健康，还有枕边人的好梦，请戒了酒吧。若是没办法戒酒，那您可以在别的时间喝酒，不要在睡前喝，或者是您可以慢慢一步一步来把酒戒了。其实治疗打鼾不只是可以使用改变生活习惯这个方法，还有各种各样的方法可以治疗打鼾。希望这部影片能帮助到您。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别忘了按赞、订阅以及分享。如果您对我的频道有什么建议，也欢迎您在留言区留言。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部影片见。